境内。那在那里，主就问门徒说：“你们说我是谁？”那门徒就说：“啊，有人说是怎么样怎样。”那主就问说：“那你们说我是谁呢？”这个时候啊，感谢主，彼得他就得了启示，他就说：“你是基督啊，是活神的儿子。”感谢主，太好了！哇，主一听啊，哇，竟然门徒能够来认识他啊，他是神所高要来完成神旨意的那一位基督，他也是神的儿子。感谢主。那接下来，主就向彼得启示说：“我要把我的教会建造在这磐石上，这阴间的门不能胜过它。”所以感谢主，当彼得对这位基督耶稣有了启示之后，认识这位耶稣是神所高要来完成神旨意的那一位之后，这位主在启示教会要被建造起来。那等于说，基督和教会启示之后，那到底怎么样来完成神的旨意呢？就接下来这一段我们今天所读的21节开始，主就接着告诉门徒说：“我必须往耶路撒冷去，在那里做祭司、当经学家，做长老、祭司、经学家的许多的苦，要被杀。然后呢，第3日复活。”头一句话很有意思哦。他说：“我必须有没有注意到？我必须必须要往耶路撒冷去。前面看见了这位耶稣基督耶稣是基督这个意象，然后呢，主也启示教会了。那怎么样来完成呢？主就告诉门徒说：“我必须必须去那里去那里受死。”然后呢，要第3日复活，经过死而复活的过程，感谢主，才能够完成基督与教会这个启示，对，教会才能够真实的被产生，才能够被建立起来。如果没有经过死与复活，这个教会仍然是客观的，是没有办法产生，也没办法被建造起来。所以在这里就借着彼得他就透露出拦阻这个神的建造的一个大的拦阻，隐藏的东西就是意见。彼得听见主这样的说的时候，他就把主带到一边，告诉他说告诉他什么呢？责劝他说：“你怎样？”责劝他说：“神主神眷于你，这是绝不会好。”这句话好不好啊？这句话好不好？说的很好嘛，对不对？让人听来就很好的。所以呢，所有发表意见的人都是好的意见，都是说好，都是很好的。我这样的劝你，我这样的说是为了你好啊。我这样说是要，你不要去受苦啊，你这样不要去受死啊，是不是很好？是但是主知道这样的好里面背后隐藏的东西，邪恶的东西就是人的意见。这个意见能够拦阻主的弟子神的旨意的完成。好多时候我们没有这样的看见我们觉得说这说的很好，其实呢是一种的拦阻背后隐藏的那恶者撒旦的一种发表那接着这段话之后呢，主过了1周，主又带门徒又上到高山上在变化山上主在那边就变化形象还有彼得呢，他又看见哇，主竟然改变形象，哇，他就非常的惊喜马上跟主说：“主当山做帐篷为摩西第一座先为着你先为摩西，再来为着以利把主摆在前面还有其他的人
那然后这个主就云彩就遮盖了然后突然又看不见什么，当云彩退去的时候摩西也不见了，说只剩下什么？不见一人，只见耶稣。好，感谢主，弟兄姊妹，这个是什么呢？就是说在神的经纶里面，阿们，只有基督，阿们，只有基督是，阿们，唯有基督，除了主耶稣一人以外，其他的人都不是，阿们。所以呢，弟兄在一个成年训练里面告诉我们怎样能够除去我们的意见，怎么样能够没有意见呢？我们需要有一个启示，需要有一个看见，在神的经纶里面，他只要基督，除了基督以外，所有的人事物神都不要。最好的方法，最好的人神也都不要。阿们，基督是独一的。神经纶的中心和普及它是中心，它是普及神所要的就单单是基督。所以呢，有了基督，神的旨意就能够完成。弟兄告诉我们，说到这边信息，在其他信息里面弟兄就说到我们怎么样能够除掉我们的意见。我们没有意见是很难的。对，只有死人没有意见，对不对？你死了，他就不会有发表任何意见。我们每一个人，只要我们是活着的，我们都会有意见。那我们有意见怎么办呢？要看见就是要看见一个意象，神只要基督，在基督以外，什么都不是。什么都没有价值，什么都不要。神只要的就是单单就是基督。阿们。好，那刚才弟兄就在提到，到底他意见是什么？到底意见是什么？不太好下定义意见就是我们一种观念、一种的想法一种的发表对这件事今天这个位置这样的排法，我有一些的想法，我有一些的观念可以发表出来，怎样会更好这个就是我们的意见那这个意见李兄在别的书里面他就讲到这个意见这个定义就是什么呢？就是离了神的我们。离了神的你只要你离开神，所有的一切都是意见。什么时候我们离开神，我们所说的每一句话，所说的所谓的好的见地，也都是意见，都是意见。所以我们需要有这个认识我怎么样能够没有意见我们要看见说主意见就是离了你所有的发表，我所有的想法，我所有的看法表达都是意见那怎么办呢？比如说有一个药方这个药方就是要操练与主是一，要一直调整自己。主使我能够与你连结，与你是一，才能够来对付我们的意见。阿们。这个意见弟兄就说我们每一个人都是这个得了这个病，这个病这个不是感冒，这个病是非常严重。弟兄就是说这个意见意见这个病这个是一个癌每一个人几乎每一个人都得了这个病这是癌就是意见。这个意见这个癌就是在那里吞噬，不断的在那里吞噬我们。主耶稣这个你和别人在那里闲聊在那边话家常，东家长西家短的时候，你在那聊什么呢？
就是意见的发表。对某一个人对长老对居务者对某某弟兄者某某姊妹在那里说啊，这个是什么？就是意见。结果呢，你说完之后，你可不可以马上祷告你有没有心在读圣经呢？阿们，有没有办法在与主有连结？就发觉没有灵啊，要读主的话没有味道，没有胃口了，要吃神的话吃不下去了。因为那个意见在那里吞噬你了。你要进功用，要祷告，祷告不出来了，就是在那里吞噬吞噬。弟兄说到今天教会这个教会的建造为什么好像还有很多的缺？关键在哪里？就是我们意见太多。意见吞噬了我们的功用。意见吞噬了、破坏了这个神的建造。我们所在的区里面所在的牌里面为什么凡事这么慢呢？意见太多了。七务者说我们什么时候收集传福音？马上会有声音出来了，会不会？一定一定会有。这个是什么？我们好像在发表很多的所谓的感觉，好像很好的建议，但是我们所有的发表，只要我们是离开了神，所有的发表说话都是意见，都是一个癌，在那里吞噬不断的意见，你也坚持自己的意见，那个越被吞噬掉，越显不出那个功用，越这个所在的教会所在的区牌就更不能够被建造起来，在那里吞噬，在那里破坏阿们弟兄姊妹，感谢主这样的话，我想我们是需要从主蒙怜悯，不是我们自己可以除掉这个意见，我们需要看见这个光阿们主在神的基督里面，唯有主唯有基督是神所要的。我们离开了这位基督我们所做的一切都算不得数了。所以需要有这个光，主我们这样的服侍我们这样的讲那样讲，若不是基督都不算数。所以我们需要有人看见主你唯有基督是神所要的，所以我们就需要不断的调整。主我需要更深的与你有连结，调整自己不断的转向主，来与主是一，我在我身上我消除这个意见。弟兄这个问我说他突然这个要求说被这个退出群组问我为什么？为什么这样？他没有做什么。这个弟兄就说这个有人家问你说，对某某弟兄，你看怎么样？你觉得怎么样？这个是很大的试炼，是不是？对某个教会怎样？这样发表的都是一个意见。对，我到现在我也不知道怎么回答他。感谢主，静默，保持静默。对，求主祝福我们。好，我们两点祷告，我们再祷告。谢谢。